非常非常经典，因为这位选手其实至于我们这个项目就是乔丹，他就是我们这个项目的乔丹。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于谦啊，又见面了哈，很高兴能够在我的这个节目当中跟大家聊天啊。今天呢，我们又聊到一个特别好的话题，可能在这个话题当中呢，您得多原谅一下我的这个无知和那什么，电竞啊，电竞我是一直呢不太玩这个事情，所以今天呢，我们请来一位专家啊，别，不敢当啊！现在在这个网络上，大家老看 S 赛啊，这个英雄联盟啊，现在炒的热度特别大。今天呢，我们就聊一聊这个话题，特意请来了官方的解说的专家。大家好，我是管泽元。但是于老师，您最近有没有看到某些方面有消息或者什么？就是咱这个英雄联盟的 S 赛看到了，正在打，看到了。但是呢，我因为首先之前是陌生的，后来呢关注的也不多，所以我看不太懂。其实特简单，我们这个游戏叫英雄联盟，对，它每年呢有一个世界范围的比赛，相当于1年1度的世界杯。每个赛区的前3或者前4，根据赛区实力凑到一块儿，一般是16个队来角逐出最后一个世界冠军。为期大概1个月左右的比赛，决出今年的世界冠军。所以这 S 赛为什么叫 S 赛？它叫这个 season 嘛，每个赛季。今年 S15。第15年了，等于而且正好在中国办，就在中国，刚在主场啊，这是我们在2017年和2020年，其实2次都在咱们再开个盲盒。我们这个盲盒呢是这样，这里边可能里边好些标志性的词，就是 S 赛啊，这个标志性的时刻呀，它有专业词啊，我们不懂的这些东西啊，或者说呢核心的这个比较。这个经典的东西，咱们没摸到的，咱们再了解一下哈。来吧，盲盒里这个多新鲜呢！从我这儿开始吧，从你这儿开吧。来，这个环节我在看咱节目的时候我就看到了啊，是吧？有盲盒，每期都有点盲盒。哎呦，这里头是一组照片啊，好像。于老师您看看啊，这一组照片，您觉得这个是捧杯时刻吗？这2个照片发生在同一时刻。这2张照片，它是2个不同的队的人，咱们背面有字儿，可以看一下。10个韩国人在鸟巢争冠军 ，S7 总决赛2017。这就是我刚跟您说的，在鸟巢打的那年的决赛，17年，我是在台上那年。但是那年对于咱们 LPL 赛区的观众来说，稍有一点落寞，就是因为决赛是10个韩国人。2个队伍都是来自韩国赛区的队伍啊，咱们是5个人一个队，对，等于这10个人都是来自韩国赛区的。中国队都被淘汰了，冠亚军都是韩国队。但是那年的背后呢，又有很多延伸的故事。第一是那年第一次咱们在鸟巢这么庞大的场馆办比赛，大家都非常希望能够看到有一支来自咱们赛区的队伍进入到决赛。从那年之后，我觉得把中韩对抗这件事儿推向了一个高潮。因为那年的半决赛就是2支 LPL 赛区的队伍去打 LCK 韩国赛区的队伍，但最终2支 LPL 赛区的队伍都双落败，才造成了这样的一种冠军是2支韩国队伍争的局面。这个我觉得就应该是他们捧杯的时刻，冠亚军捧杯的时刻。而且这个捧杯的那支队伍是在赛前大家普遍不看好的队伍。这位输掉的选手这张照片非常非常经典，因为这位选手其实至于我们这个项目就是乔丹，他就是我们这个项目的乔丹。他在去年和前年又连续2年拿到了世界冠军，而且他是目前我们这个项目在全球范围内年龄最大的选手之一，但他依然保持着极高的竞技性。他年龄大吗？他是96年的，这个在我们这个行业已经很大了，因为电竞选手的巅峰期大概过了25、6。就很少再有人会继续打职业了，一般的选手都会在25岁左右甚至之前就退役，但是他一直在打，而且他一直在比较高的水准。他的 ID 叫 Faker， 你有没有听说过？Faker， 他多年以来有过起伏，但最终他都能回到顶点，而且他在这个过程当中，这个队伍永远以他为核心。他身边的队友可能会换，但他永远保持着极高的竞技水准，最终捧杯。然后这张照片就是因为那年他输了，就这个时刻他的一个失落的状态，以及那边捧杯在鸟巢的
这种欢庆时刻。这个其实当时看到这个照片的时候啊，因为我不知道这个状态但是这种失落的表情我看到了。你说这个同时出现的，我就想到那个世界杯巴西队被淘汰，那个现在最经典那个女孩穿着巴西队的那个黄色的那个队服在哭，在现场哭的那个。而且那天在鸟巢现场，因为我在现场嘛，这个三星左边是三星这个队夺冠之后，当庆功的环节结束之后，全场高呼 Faker Faker Faker， 就大家还是给予了他非常非常大的欢呼和鼓励。中国观众对他的感情其实是非常复杂的。我们既觉得他是我们最大的对手，我们要击败他，我们又被他连续战胜了那么多年，但我们又在这个漫长的职业生涯当中被他所折服，所以我觉得还是很尊重。对，就是 LPL 观众对他的感情真的非常非常复杂，就是你又会觉得为什么老是他阻止我们夺冠，又会觉得怎么他就这么厉害，又会觉得这个人作为竞技层面来讲，作为职业选手来讲，真的有点无可挑剔，值得尊敬，值得尊敬。他的年薪是我们这个行业最高的那一档，但是他的日常开销每个月大概也就是几百块人民币都不到，他的所有的生活都极其朴素，然后他除了训练之外，他没有任何其他的赛场外的业余爱好，可能就看看书，他几乎把自己的所有精力都投入在了英雄联盟这个项目当中，而且这就是职业选手。对，而且于老师职业选手这个Faker 选手，我有一段小故事，我想跟您分享一下。我在2019年，当时以交流的形式去到韩国赛区跟他们交流，我采访了 Faker 这位选手。他当时已经打了很久了，而且他已经拿了很多世界冠军了。再加上那2年其实是他们相对有点低谷的时代。他们18年都没有进入到世界赛嘛，然后19年状态也一般，但是他打了很久很久。我就问他，我问了他一个我特别关心的问题，我说你玩这个游戏这么久，你打比赛的数量可能都比很多人日常中玩都要久了，你还好玩吗？就这东西还带劲吗？对吧？你这个万一不感兴趣怎么办？他的回答我记忆犹新，他特别真诚，他看着我的眼睛跟我说，他说我现在每一天我在坐在那个座位上，马上要进入到游戏进入到比赛的时候，我就特别高兴，我就特别兴奋，因为我觉得我又要在英雄联盟这个项目上跟人家来竞技了。哇，我当时听完这个回答真的是。但是我听到你这儿，我有一想法，就是说他说这个话我能理解一半，就是说我一坐在这儿我就很兴奋，我是享受竞技的状态，还是我享受我胜利的状态？他要是长期的，或者是有一个时段，他要是经常输的话，他还会有没有这种？他比您说的2个角度都纯粹，因为他的原意是英雄联盟真好玩。那还是爱这个。对，他就是觉得这个东西很好玩，输赢只是结果，但过程是自己拼搏的。他就是觉得这个游戏很好玩，直到今天，就他对这个东西的热爱程度。您要知道，很多选手是会开直播的，来跟大家交流。那直播不是只打英雄联盟一款游戏的，很多选手我们也有休赛期，我放假了，无可厚非，娱乐一下，人之常情嘛，玩点别的，或者有人直播聊聊天，看看电视剧，那都很正常。Faker 选手这么多年职业生涯，没玩过别的游戏，就这一款，就这一个，直播也就这一个。哎呦，没玩过别的游戏，他可能偶尔在。比如说等人啊，排队的间隙玩点那种特别小的小游戏，超级玛丽什么的，那都不算，对吧？但是只玩这个，就是很纯粹他。哎呀，这可太执着了。所以在成王败寇的电子竞技世界，他能够几起几落，再度回到巅峰，而且一直保持这个状态。我觉得这才是为什么我们对他感情这么复杂的点。但17年对他来说，这张照片是非常非常经典的，因为当时其实是他在落败之后在座位上哭了，因为他们15、16年拿了2年冠军，如果17年再拿就是3连冠了嘛，真的就跟乔丹一样，因为3连冠是一个非常太难了，还没有3连冠，我们这个项目现在还没有，现在还没有呢。他们今年如果再拿就是3连冠，因为他们是去年前年又是他，所以当时他是哭了之后离场。他特别不舍得回头看这个奖杯，被摄影师拍下来了，所以这张照片的故事就在这儿，很经典的时刻呀。这2张照片其实都是很经典的时刻，但是一定要加
放在一起说就有意思。对，来吧，那咱拆第二个，看看第二个是什么。又是照片。哦，这个我熟，这个都是经典时刻嘛。在现场，于老师，您先看看，我们背后有字儿啊，您先看看这照片跟字儿。今夜我是天选，也是唯一 S8 总决赛，2018年，在韩国的仁川，那年咱们拿冠军了，而且这是咱们赛区的队伍，对，而且这是咱们第一次 LPL 赛区的队伍拿到这个 S 赛的冠军。好年轻啊，这些孩子们。这句话其实特指的是，您看，其中有一位选手，这位选手，这个 Jackie Love， 对，他为什么叫我是天选？今夜我是天选也是唯一。其实当时这句话是一开始用来形容他的，因为这位选手在当时拿到的，相当于我们说这个主角剧本，他是第一年出道，一上来就打得特别好，然后就拿了世界冠军。就跟小说里这一球成名一样他就是以一个很年轻的身份以及非常新人的身份，直接一跃成为了新科世界冠军。再加上实际上他在打职业之前，他已经小有名气了。但是大家当时都会有一种想法，就是说你在这个普罗大众范畴里玩得好，你上职业舞台试试，人家试试就试试，人家就给你拿一世界冠军，一下就打贯穿了。对，一下是。以及当时那个比赛里，其实这位年轻的选手有过一个极其激进的尝试，但他这个尝试成功了。这边直接要开打，要去侧面去偷了一道输出回去，但是血线已经很低了。千珏在侧面直接打前排，泽山顶住，进入3球过去，2球也死了。小宝还有岩泉全都在死，3个人头打上了场，还可以追。哇，这一波可以团灭，可以团灭，漂亮！那这样的话可以有机会一波4杀的杰克拉姆在这盘关键的决胜局证明了自己。就相当于咱们说打篮球强行出手3分，在关键时刻，但这球进了，他是这个向前交出自己的闪现，就跟这个强行出手3分一样，风险很高，收益也很高，但他操作成功了，所以大家也会认为这个更把他身上这层主角光环加深了一层。而且我觉得竞技体育，大家就是愿意以故事性来在传播的时候。以故事性的角度讲很多东西嘛，这样有利于我们竞技体育故事的传播。而且这个世界冠军之于咱们赛区的观众，之于我们的从业人员，之于我们所有人来说，都是一剂强心剂。因为那么多年，刚才跟您讲，我们坐2望1，我们就想要那个1，我们终于拿到这个1。您18年的时候没有听到相关信息哈？当时没有，但是这个所谓现在叫信息茧房嘛，对吧？但因为平常不关注，他也不怎么给我推这些东西。但当时是掀起了热潮的，在我们从业者和电竞关注人群里是掀起了极大热潮的。而且这件事儿，我觉得直接导致了英雄联盟这个项目更上一层楼，在国内的热度。当时您一定有看到过类似的视频啊？那倒是，那个我知道，男生寝室一栋楼都在喊IG 牛逼什么那种，包括全操场上都是那个学生在那喊哇IG 牛逼，我们夺冠了什么。当时我倒是刷到过，但是不知道什么事儿，就是我们这个英雄联盟第一次 LPL 赛区队伍拿了世界冠军，而且这个世界冠军的过程当中也是有起伏的，也是在赛前大家可能没那么看好这支队伍，但他们最后拿了世界冠军。从那之后，我觉得才真正进入到了大家每年都会对LPL 队伍拿世界冠军这个事儿有期待的时候。因为在这一年之前，我客观说大家会觉得我们有点机会，但是机会没那么大，因为我们真的没拿过。但这一次我们拿了，所以对整个赛区，对所有观众来说都是一个巨大的信心上的提振。来吧，看看下一个，您看看这第4，哦呦，这个也很有故事性啊！一张照片了，一张照片，这代表了一个队伍最纯粹的梦想，最干净的队服 S10决赛，2020年。这是一支来自 LCK 赛区韩国的队伍，他们在2020年拿到了世界赛的冠军。但为什么这句话是最纯粹的梦想、最干净的队服呢？于老师就是这支夺冠的队伍是极其特例，他们是一支从网吧队伍一路打到顶级职业联赛，再打到全球总决赛，再拿冠军的队伍，等于是一个
下狗逆袭的故事啊。他不是我打得好以后，我到更高级别组队是吧？不是，对，他们是组好队以后。是的，而且为什么叫最干净的队服？就是您看，我们可以对比很多选手队服身上是布满赞助商的。哎，这个很好理解吧？知识了，比如咱哔哩哔哩，赞助一 CBA，那钱都不得哔哩哔哩嘛，对吧？对。您看这队就没有赞助商，基本上，他这个队服上面极其干净，就是他一路走过来，其实大家都没有那么的认可他，没那么关注他。包括像您说的特别重要一点，就是他不换人，他这几个人就是一路从最艰苦的网吧时代一路打到顶尖的联赛，而且咱老北京话叫原来蛋的，哎对，原来蛋。后续还有纪录片，他们在整个的这个打比赛的过程当中，条件极其艰苦，甚至出现就是说他们那个宿舍因为条件不好，有一位这个上路选手，你看这位比较瘦的选手，他个子很高，他睡那个宿舍的床啊就睡不下，他只能打地铺，大家挤在一起，训练只能是到附近的一个网吧训练，他们甚至没有自己的基地，所以为什么叫网吧队？网吧队就是他们甚至训练最开始都要去网吧训练，就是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下，他们一路通过2-3年的努力过关斩将拿到了这个世界冠军。而中间的这位选手，他这个 ID 叫 Showmaker， 就是他们的队魂，当时他们的这个团魂，这也是我觉得这张照片背后一个极具代表性的故事，就是每一支拿到世界冠军或者拿到成功的队伍，或多或少都有1-2位能够代表这个队伍的职业选手。那这个中间的 Showmaker 其实就非常能代表这支当时夺冠的 DWG。而且这位选手他那年除了拿冠军，他在后续的比赛包括连续几年当中，他说了很多金句，这个金句也成为了目前我们在电竞行业叫圣经。那么厉害。对，我给您复述一下啊。比如说他在后一年失败的时候，他曾经在面对媒体采访，他说观众朋友们，失败总是贯彻人生的。因为他在后一年输了嘛，然后头一年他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当时他在夺冠前的比赛接受采访，他说了一句非常非常引人深思的话，他说作为职业选手，我知道我每年能够来到这儿的机会非常有限，那我必须要考虑这是不是我此生仅有的机会啊。包括他还提到，他说因为18-19年咱们 LPL 咱们赛区的队伍都夺冠了嘛，所以他在20年他还说了一句，他说我要重振我们 LCK 赛区的荣光，5倍义不容辞，就是他要把赛区的荣誉再带回去，然后5倍义不容辞。然后人家也说到做到了。所以那年，当然我也在现场，那年我也印象很深刻。然后如果让我回想的话，那年也很梦幻，因为看到他们最后夺冠，虽然我们自己的队伍被他们淘汰了，我有点难过吧，但看到他们夺冠，真的有一种别样的感受，就是你会有一种哇，这也许就是竞技的魅力，就是你也不知道谁能够最终逆袭成功，而且他们面对了那么多的困难，面对了那么多不容易的事情，还是能够拿到这个世界冠军。自己夺冠，自己的队伍夺冠固然高兴哈，那么但是你看比赛的这种目的，它不就是为了看这个？但是这2年他已经有点下滑了，这2年的那个我们用我们话讲，眼里有点没光了。他去年有点落寞了，他去年说了一句，他说我现在玩这个英雄联盟啊，我已经没那么有乐趣了，现在这个东西对我来说就是100%的工作了。那没有办法，没有办法，这个东西它本身就是这样，它谁都有那个高峰期和低谷期。他刚才说的嘛，对啊，失败总是贯穿人生，贯穿始终的。而且这个就是我觉得现实。我们拍电影，像您刚才说，我们永远定格在捧杯那一刻，对，我们就定在人生的最高光，对。但是电影不会告诉你拿了冠军之后会怎么样，包括在后续很多次有人问他说，你职业生涯印象最深的，问这个 Showmaker 什么时候是拿世界冠军吗？我觉得正常人都会说，都会觉得他会说我拿世界冠军印象最深。但 Showmaker 的回答说，我觉得世界冠军不是我印象最深的事情，他印象最深的事情是他跟身边的4位队友和身后的教练团队一路从艰苦的环境下，在网吧队打到顶级联赛，这个过程是他印象最深的。就是和一同出道的朋友们共同奋斗，共同努力，在不被看好不被认可的情况下来到最顶尖联赛。你可以理解为比如说中乙球队最后上中超了，其实这个过程他是最印象深刻的。
所以这又说到我们这个项目好玩，就是他5个人嘛，他还是有兄弟情、有战友情、有队友情这种东西在里面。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这么爱玩这个游戏，就是大家会有一种通过游戏这个渠道、这个载体，把感情的枢纽再连接起来的感觉。但我觉得这张照片的这个主人公跟这个队伍，到今年来看，其实也是英雄联盟历史上比较别具一格的队伍和选手了。因为刚刚说那个 Faker，他是有低谷，但他一直坚持，一直热爱，一直拿到自己该拿到的荣誉。但 Showmaker 是属于他拿到了一次世界冠军，但后续再也很难有这样的高光，那他还要坚持在做这件事情。但是你像你说的那个人，他是我有没有这个竞技水平，我还是觉得这个好玩。就我理解的话，他有没有这竞技水平，他会一生都玩下去。对吧？但是呢，你像刚才你说他竞技水平下滑了，他就觉得没啥意思，而且他有一点对自我产生怀疑了。人一定会这样啊，就是我觉得人很多时候会难受的点是我本可以，更何况他是拿过世界冠军的，对，我玩到头了。哎，对，所以他前2年那种感觉就是他有点我本可以，但现在我做不到了，他有点落寞。但是今年有点反弹，因为今天他还在打，但是今天他没有来到世界赛，差一点，他差1把，就是他再赢1局他就能来了，那没来了。但国内喜欢他的观众非常非常多，因为这个选手特别有个人魅力，而且他很可爱。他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选手，然后他会经常说一些很经典的话，所以在我们赛区他的人气也一直很高，就感觉他已经看破红尘了，我该玩的都玩过了，该拿的荣誉我也都拿到了，对吧？我现在也就没有啥追求了。是，来吧，下一个在哪儿？那我来，面前的好。哦，这又是2张照片。哎呦，又是2张照片，又是2张照片，我看看，这又是。